老头子，拆了，拆了！你慢点说，啥拆了？先前说的，老家那片废弃了10年的破厂房，因为修地铁拆了，一次性赔偿了180万，全款到账。180万，一分不少。老头子，咱们熬出头了。这下好了，伟伟的2胎买钱有着落了。他不是一直抱怨房贷压力大吗？咱们给他拿50万。丽丽在婆家总说婆婆看不起她，咱们给她拿50万买辆车，她也能抬起头了。还有小安，王强跑长途累死累活，咱们也给他分一份。先别打。怎么了？这么大的喜事儿，不赶紧告诉孩子们？你自己看看，我们这些儿女们，上次发消息是什么时候？平时不露面，等钱了才认爹娘。这天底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穿上。这是？咱们去城里，就说我骑3轮车刮了豪车，要赔3万块，不赔就要被拘留。我倒要看看咱们这些个儿女的真实想法。真要这么干？穿上。走。就这儿。干什么的？收废品去后门，别弄脏了我们的地毯。我们这可是高档门店。我们不收废品，我们找周伟，我是他爸。店长的爸？爸妈，你们怎么穿成这样就跑来了？这满身的垃圾味儿，把我的高端客户都熏跑了。妈妈，对不住，出门太急了，没顾上换衣服。我们找维维有急事儿。周伟在开早会，有什么事儿跟我说一样。是不是缺钱了？曼曼，爸闯祸了。今天早上骑3轮车收废品，不小心刮了一辆大老板的豪车，人家要3万块钱赔偿，不赔钱就要抓我去拘留所。你能不能先借给爸3万块钱救救急？3万？你疯了吧？您那破3轮车值几个钱？去刮人家的豪车！吵什么呢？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不知道我上班忙吗？伟伟，快救救你爸，他刮了豪车，要赔3万块钱，不赔就要被拘留了。爸，不是我不帮您，我这店长看着风光，但每个月房贷8000，车贷5000，大宝上幼儿园3000，咱们家每个月的钱都不够花，这3万块钱我实在是拿不出来。伟伟，那是拘留所啊，你亲爹要被抓进去了，你连想都不想办法吗？爸，您刮了人家的车，本来就是您的错。您进去待几天就当是买个教训，拘留所里包吃包撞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伟伟，你说的这是人话吗？那是你亲爹，你让他去坐牢。妈，您别冲我们喊。伟伟每天早出晚归，为了这个家拼死拼活。你们当老人的不能帮衬就算了，怎么还净添乱呢？再说了，您这3万块钱的窟窿让我们怎么填？难道让我们把给孙子准备的奶粉钱拿出来吗？你们就不能体谅体谅伟伟吗？好，你们没钱，我不借了，我走。等等，爸，外面天阴了，这伞你们拿着挡挡风。这200块钱你们拿去打客车回老家，别在城里瞎转悠了。豪车车主那边，您自己去求求情，说不定人家看您可怜，就算了。
老头子，维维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亲生骨肉啊，就值这200块钱？别哭了，亲生儿子指望不上，咱们去找你那嫁给小老板的宝贝闺女。丽丽说她在里面喝下午茶，让咱们到了说一声。告诉她，咱们到了。我们到了。她说马上出来。丽丽，丽丽，丽丽，外面那2个捡破烂的，你认识啊？不认识，不认识，估计是要饭的。现在的商场保安也真是的，什么人都放进来。我出去打发他们走。爸妈，你们疯了吗？不是叫你们到了告诉我一声吗？你们穿成这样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知不知道我那些朋友都是什么人？他们老公都是身价千万的大老板。你们这个打扮，我在婆家还怎么抬得起头？丽丽，妈不是故意来给你丢人的，是你爸出事了，我们实在没办法才来找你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又是没钱买米了？我上个月不是刚给你们转了500块钱吗？500块钱在乡下够你们吃1个月了吧？丽丽，爸今天骑3轮车，不小心刮了一辆大老板的豪车，人家要3万块钱赔偿，不赔钱就要拘留。你哥那边拿不出钱，你能不能先借给爸3万，救救急？等爸捡废品攒够了就还你。3万？您当我是开银行的呀？爸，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您那破3轮车就该扔了，谁让你们瞎骑3轮车上街的，非要往豪车旁边凑。现在好了，净给我惹祸。丽丽，你这个包都不止3万块钱吧？你平时随便买件衣服都好几千，怎么就拿不出3万块钱救你亲爹的命呢？妈，您懂什么？这是我老公给我买的充人面的。我嫁过去是个全职太太，家里所有的钱都是我婆婆管着，我每个月就那么点零花钱。我要是一下子拿3万块钱回娘家，我婆婆肯定要骂死我，说我是个伏地魔贴娘家的贼。到时候我被赶出家门，你们养我啊？爸妈，不是我不孝顺，是我在这个家真的没地位啊！我每天看公婆的脸色过日子，连买根葱都要报账。你们不心疼我就算了，怎么还能拿这种破事来拖累我？你们难道想看着我离婚吗？丽丽，爸就问你一句，这3万块钱，你借还是不借？你不借，爸今天晚上就要进拘留所了。爸，真不是我不借，我是真拿不出。周伟是家里的长子，天塌下来有他顶着，这事儿理应他管啊。你们去找大哥想办法吧，这100块钱你们拿着当打车费，赶紧回去找大哥，别在城里瞎晃悠了。我朋友还在等我，我先走了。老头子，咱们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维维为了媳妇儿和房贷，不管我们的死活。丽丽背着几万块钱的包，宁愿在婆家充面子，也不管我们冷暖。老婆子，别哭了，哭什么？不还有小安吗？我们去小安那儿。你怎么洗的？边上还有一点黄的没洗干净。我花钱雇你来是吃干饭的吗？赶紧给我重新洗，洗不干净扣你工钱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马上重洗，您别生气。小安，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们身上怎么全是泥？是不是半路摔跤了？爸，您这手怎么冰凉的？大冷天的怎么连件厚棉袄都没穿？小安，别擦了，爸身上脏，别把你衣服弄脏了。爸，您说的这是什么话？衣服脏了洗洗就好。您和妈要是动出个好歹，那还了得？爸妈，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你们平时最心疼车费，从来不舍得进城，今天怎么弄成这副样子？小安，你别提他们了。妈，到底怎么了？小安，爸闯大祸了。
今天骑三轮车，不小心刮了一辆大老板的豪车，人家要3万块钱赔偿，不给钱就要拘留。你大哥说房贷压力大，给了200块钱把我赶出来了。你二姐说在婆家没地位，给了100块钱打发我们。爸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只能来找你。3万块。小安，爸知道你们两口子不容易，王强跑车辛苦，孩子还要上学。你要是拿不出，爸不怪你，大不了爸就去拘留所蹲几天，你别为难。是啊，小安，这钱太多了，我们就是来看看你，看一眼我们就走。爸妈，你们给我坐下。爸，这卡里有2万8，是我和王强每天1分1毛攒下来的，本来是准备给明明下个月交幼小衔接班学费的。小安，这使不得，这是明明的学费啊，把钱给了我，明明上学怎么办？您先拿去救命，把豪车的赔偿交了，千万不能被拘留。学费没了，大不了让明明回老家村里的小学去读。可是爸要是进了拘留所，那是要受大罪的。您心脏不好，妈还有风湿。您和妈当年把我从草垛里抱回来，一口饭一口汤把我养大，这份恩情比天大。小安，这可是你们全家所有的积蓄，你把钱给了我，王强能同意吗？爸，您放心，王强是个重情义的人，我这就给他打电话。媳妇儿，怎么这个时候打电话？我正跑高速呢。强子，你先找个服务区停一下，我有急事跟你说。怎么了？是不是明明在学校惹祸了？不是明明，是爸。爸今天收废品，骑3轮车不小心刮了一辆豪车，人家要3万块钱赔偿，不给钱就要把爸送进拘留所。大哥和二姐都不管，把爸妈赶出来了。媳妇儿，你哭什么？把咱们那张存钱的卡给爸，密码是明明生日，你赶紧去取钱。可是卡里只有2万8，还差2000。差2天我想办法。我马上给物流公司的老板打电话，我就是求爷爷告奶奶，也让他把这趟的运费提前预支给我。明天一早我就把2000块钱转给你。强子，那可是明明上幼衔接班的学费啊，钱没了，咱们下个月怎么过？学费没了，让明明回村里上学；生活费没了，咱们下个月天天啃馒头，吃咸菜。媳妇儿，你记住，钱没了，我王强只要还有一把子力气就能再赚回来。但爸要是进了拘留所，他那身体怎么熬得住？你告诉爸别怕，有我这个女婿给他兜底，天塌不下来。强子，好孩子，爸谢谢你，爸谢谢你啊！爸，您别哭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您等我打钱就行。小安，这钱爸不能要，你收好，给明明交学费。爸，您怎么还跟我客气？不交钱您会被抓的。爸不会被抓，爸没刮豪车，那都是爸骗他们的。小安，你爸是故意穿成这样去试探你大哥二姐的，结果他们连200块钱就把我们打发了。小安，老家的废弃厂房因为修地铁占地拆迁了，这卡里是整整180万的拆迁款，今天上午刚打进来的。180万？对，180万。我原本打算把这笔钱平分给你们兄妹3个，可现在我彻底看清了，那2个白眼狼根本不配拿我1分钱。小安，这180万，爸全给你和王强。明天一早，爸就带你去公证处，把这笔钱全额赠与你们2口子。爸，这使不得，绝对使不得！这是您和妈的养老钱啊，180万太多了，我不能要。再说，大哥和二姐才是您的亲骨肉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您把钱给了我这个外人，他们会把天都捅破的。什么外人？今天我和你妈走投无路的时候，只有你们把我们当亲爹妈。这事儿就这么定了，谁敢来闹，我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你爸妈刚才那一身垃圾味儿，真是熏死我了。维维，你刚才就不该给那200块钱，3万块钱的窟窿，咱们绝对不能管。
你说什么呢？那是我爸妈。我当然知道不能管，爸这件事就是个无底洞，他自己惹的祸，还是让他自己去拘留所蹲着吧。喂，张叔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维维啊，恭喜恭喜啊！你们家发大财了，你爸没告诉你吗？发大财？发什么大财？我爸刚才来找我说他刮了豪车要赔3万块钱呢。刮什么豪车呀？你爸那是跟你开玩笑呢。咱们村东头你家那个废弃的老厂房被市里修地铁占地了，全额拆迁，赔了整整180万现金啊！今天上午全款已经打到你爸的银行卡上了。张叔，您说什么？180万打到我爸卡上了？对啊，180万，一分不少。你爸妈进城肯定是拿着钱去找你们享福了。行了，不说了，你们一家人好好庆祝吧。维维，刚才村支书说你爸手里有180万。完了，全完了！那3万块钱是个试探，老头子是揣着180万来试探咱们的。我居然用200块钱和一把破雨伞，把2个百万富翁赶出了大门。维维，那可是整整180万啊！有了这笔钱，咱们不仅能还清房贷，还能换辆好车。你赶紧给你爸打电话把钱要回来啊！打什么电话？你以为爸傻吗？咱们今天把话说得那么绝，连拘留所包吃刀报这种话都说出来了，爸现在恨死咱们了。不行，这笔钱绝对不能落在别人手里，我得赶紧给周丽打电话，问问老头子去没去他那儿。喂，哥，干嘛啊？我正打牌呢。打什么牌？出大事了！老头子今天去找你了吗？找了呀，他说刮了豪车要借3万块钱，我哪有钱给他填窟窿啊？我给了他100块钱打车费，让他去找你了。我寻思你比较出得起。周丽，你个蠢货！你拿100块钱打发了2个百万富翁。什么百万富翁？老家的破厂房拆迁了，赔了180万现金，钱今天上午就打到老头子卡上了。他根本没刮豪车，他是揣着180万来试探咱们的。咱们俩今天把老头子彻底得罪死了。180万，哥，你没骗我吧？孙支书亲自打的电话，还能有假？老头子被咱们赶走，现在肯定去找小安了。小安那个穷光蛋，把180万人全给他怎么办？咱们1分钱都捞不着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小安就是一个外人，他凭什么拿我们周家的钱？哥，咱们明天一早就去找爸妈，就算跪在地上磕头，也得把这180万抢回来。爸妈，开门啊！我是伟伟。爸，我是丽丽，我们来看你们了。狗闻到肉味儿，找上门了。爸妈，爸，儿子知道错了，昨天都是张曼那个泼妇挑唆的，她嫌贫爱富，我已经回家把她狠狠骂了一顿。我昨天一晚上没睡着，心里全是对您和妈的愧疚啊。妈，昨天是我不对，我婆婆平时管我管得太严了，我实在是害怕。但我昨天回家就跟婆婆大吵了一架，我说我就是离婚也不能不管我亲爹亲妈。爸妈，那3万块钱的窟窿，我和大哥一人出1万5，我们今天就是来接你们去大房子里养老的。维维，丽丽，快坐吧。行了，别演了。昨天让我拿着那把破伞和200块钱滚，今天提着好酒来当孝子了。你们大清早跑来这个出租屋，是来接我这个糟老头子，还是来接那180万的？爸，您说什么呢？什么180万啊？我们听不懂。我们是真心来接您和妈回家的，以后我给你们养老。对，妈，等会儿吃完饭，我带您去商场买几身好衣服。李支书昨天给你打的电话，你当我是聋子还是傻子？你们听好了，昨天我快急死的时候，你们不管我的死活，现在知道我有钱了，晚了。那180万是我的养老本儿，我已经全部办了信托，交给小安打理，你们1分钱都别想碰。爸，您刚才说什么？您把180万全给小安了？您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我才是周家的长子，我是您的亲生儿子，这笔钱按规矩理所应当就该是我的。爸，您偏心也得有个限度吧？180万啊，您1分都不留给我们亲生的，全给一个外人，天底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大哥、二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爸妈昨天走投无路去找你们，你们连门都不让进，现在跑来大喊大叫干什么？你给我闭嘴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你就是我们家当年从草垛里捡回来的。
吃我们家的饭长大，现在还敢惦记我们周家的财产，肯定是你昨天看爸妈生气，故意挑拨离间，用几句软话给老头子洗脑了。赶紧把存折交出来！二姐，你说话放干净点，我从来没惦记过爸妈1分钱。昨天爸说要赔3万块钱，你们谁肯拿出1分钱救命？是王强说宁愿下个月全家啃馒头，也要把钱凑齐。你们有钱买几万块的包，有钱买好酒，却连亲爹的命都不管。你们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要钱？你放屁！这是我们周家的家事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手。把那180万交出来，不然我今天砸了你这个破出租屋！住手！周伟、周令，你们给我听清楚了，那180万是我的拆迁款，我愿意给谁就给谁，我就是把钱全部捐出去，扔进河里打水汤，你们也休想碰1分1毫！给我滚出去！爸，这件事不能这样混过去，道理没讲完，事情没办完，咱们没完。小安，收拾东西，带上身份证和户口本，咱们现在就去公证处。周老先生，您确定要把这180万全额赠与您的养女周安女士吗？这份是不可撤销信托赠与协议，一旦您签了字，按了手印，这笔钱在法律上就彻底属于周安女士了，任何人都无权干涉，包括您的亲生儿女，而且是不可撤销的。我确定，这钱干干净净，是我大半辈子的血汗，我只给在我落难时愿意砸锅卖铁救我的人。爸，这笔钱我绝对不乱动，我全部存死期，专门用来给您和妈养老。公证完成，协议即可生效。录吧，看你们还能翻出什么浪来。各位同城的网友，麻烦大家评评理。我们家当年好心抱养的妹妹周安护工，得知我们父亲有一笔180万的拆迁款，就把2位老人扣在他租的破房子里，不让老人出门，连手机都给没收了。爸妈年纪大了，脑子糊涂，被他几句软话哄骗，他应声霸占了老人的全部养老钱。我们亲生儿女开车带着几万块钱的北品去接老人回家享福，他却百般阻拦，把我们赶出门外。大家帮帮我们，救救我爸妈吧！颠倒黑白，贼喊捉贼！老头子，这可怎么办？维维和丽丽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他们怎么能这么害小安？小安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今天不是该上晚班吗？闺女，出什么事儿了？你说话呀！没事儿。今天科室不忙，护士长给我放了几天假，让我好好休息休息。你看着我的眼睛说。网上的视频，病人家属都看到了。我在病房里给3床的病人打水，家属直接把水盆泼在我脚下，骂我是霸占老人钱的毒妇。护士长说医院的投诉电话都被打爆了，全是要求开除我的。院领导让我无限期停职，回家避风头。妈，您怎么了？老头子造孽呀！咱们2个老东西，不仅帮不上孩子们，还把小安一家害成这样。护工干不成了，货车也跑不了了，他们以后拿什么养活明明啊？老头子，咱们斗不过维维和丽丽的，他们年轻人懂网络，咱们什么都不懂。咱们把钱分给他们1半吧，就当是破财消灾了。求他们把网上的视频删了，不能眼睁睁看着小安一家被逼死啊！给钱？做梦！那是咱们的养老钱，那是小安应得的善报。向作恶的人低头，这钱就脏了。他们想用网络暴力逼我妥协，我今天就陪他们死磕到底。张律师，我是周老汉，网上的视频您看到了吗？周老先生，我正准备联系您。视频我看了，这是严重的诽谤和名誉侵权。我已经第一时间对视频内容进行了证据保全，也联系了货运平台，查到了恶意投诉的源头，全都是水军公司集中操作的。好，张律师，这官司我打定了。我已经拟好了起诉书。周老先生，您先别急，目前舆论发酵太快，走司法程序需要时间。我建议先通过社区出面澄清事实。我已经联系了你们辖区的街道办。周大爷，可算找到您了。网上的视频影响太恶劣了，现在不仅是你们家的事儿，整个社区的风气都受到了影响。每天都有不明真相的网友打爆街道办的电话。我们街道办高度重视这件事儿，为了彻底澄清事实，平息舆论，我们决定明天下午2点在社区广场召开公开调解会，全程录像取证，也允许媒体杯和网友现场直播。您老两口带上所有能证明清白的材料，准时到场，咱们当众把事情说清楚。马主任，您放心，明天下午2点，我们准时到。
小安，你别怕，明天下午，爸给你们讨回公道。长得挺老实的，没想到心这么黑。老头老太太也是可怜，被他控制了。各位直播间的家人，我们已经到了调解会现场。今天当着全网的面，我们一定要把我爸妈从那个毒妇手里救出来，请大家给我们点点关注，支持我们维权。爸妈，女儿不孝了，让你们受苦了。你们别怕，今天有街道办给我们做主，周安那个贱人不敢再软禁你们了。安静，安静！各位居民，各位网友。今天召开这个调解会是为了解决周家关于180万拆迁款的家庭纠纷。现在请双方陈述情况。马主任，各位街坊，事情很清楚，我爸手里有180万的拆迁款。周安护工为了霸占这笔钱，趁着我们不在，把我爸妈骗到他的出租屋里，不让他们跟我们联系，还逼着我爸去公证处签了字儿。这不仅是不道德，这简直就是诈骗。对，我爸妈年纪大了，根本不知道公证是什么意思，全是被周安护工哄骗的。爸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民意，大家都在骂他。你现在把存折交出来，对着镜头说一句“钱是你自愿给我们的”，我就放过小安，不然你们今天走不出这个广场。大家想听真相是吧？好，我今天就让全网听个够。你们在网上造谣，说小安霸占我的钱，说你们是孝顺的亲生儿女，大家竖起耳朵仔细听。爸，你别乱放东西，有什么话咱们回家说。老实。这满身的垃圾味儿把我的高客户都熏跑了。3万，您疯了吧？您那破3轮车值几个钱？去刮人家的豪车？维维，那是拘留所啊！你亲爹要被抓进去了。您进去待几天，就当是买个教训。拘留所里包吃包撞也没什么不好的。这200块钱，你们拿去打个车回老家，别在这影响我们做生意了。保安，送客。关掉！你给我关掉！滚远点！3万？您当我是开银行的呀？谁让你们瞎骑3轮车上街的？净给我惹祸！这100块钱你们拿着当打车费，赶紧回去找大哥，别在城里瞎晃悠了。我朋友还在等我，我先走了。原来是你们不肯出钱救亲爹，连拘留所包吃包住这种话都说得出来，贼喊捉贼！大家先别急着骂。刚才你们听到了亲生儿女是怎么对待我的，现在再听听你们口中那个霸占财产的恶毒养女是怎么做的。爸，这里有2万8，是我和王强每天1分1毛攒下来的。本来是准备给明明下个月交学费的，您先拿去救命，把豪车的赔偿交了，千万不能被拘留。媳妇儿，把咱们那张存钱的卡给爸，差2000我想办法。学费没了，让明明回村里上学；生活费没了，咱们下个月天天啃馒头吃咸菜。钱没了，我王强只要还有一把子力气就能再赚回来。但爸要是进了拘留所，他那身体怎么熬得住？这才是真孝顺呀！人家2口子自己都那么难了，还愿意倾家荡产救老丈人。爸，你太偏心了！你居然偷偷录我们的音，你故意设局陷害我们！设局？如果你们心里有我这个爹，如果你们肯拿出1分钱来救我，这个局你们怎么会钻得进去？我满身酸臭去找你的时候，你嫌我弄脏了你的地毯，现在知道我有钱了，你又跑来装孝子。周伟中介店长，你配拿这笔钱吗？就算我们态度不好，那又怎么样？那180万也是我们周家的拆迁款，我是长子，丽丽是亲生女儿，这笔钱按法律按规矩就该是我们俩的。他周安算个什么东西？他凭什么拿走我们周家全部的财产？我告诉你老东西，今天你要是不把存折交出来，我就去法院告你。你要去法院告？好啊，那我就先给你普法。大家看清楚了，这是市公证处出具的不可撤销信托赠与协议。根据我国相关法律规定，周老先生作为完全民事行为能力人，有权自由支配自己的财产。这180万已经自愿合法赠与了周安女士，并且这份协议是不可撤销的。从签字按手印的那一刻起，这180万就和你们没有任何法律关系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他凭什么把钱全给外人啊？你们合伙骗我的钱，我不服，我要上诉！完了，180万钱没了。你去告，我劝你还是先担心担心你自己吧。周伟、周丽，你们在网上恶意捏造事实，发布诋毁周安女士的视频，
煽动不明真相的网民进行网络暴力，导致周安女士被医院无限期停职，导致王强先生的货运账号被永久封禁。你们的行为已经构成了严重的诽谤罪和名誉侵权，这些是你们雇佣水军恶意投诉的证据。每一笔转账记录，每一个恶意投诉的账号 ID， 我都已经让公证处做了电子证据保全。货运平台那边也已经报警，警方已经立案调查。网络不是法外之地，你们不仅要赔偿周安夫妇所有的经济损失和精神损失，还要面临3年以下的拘役，甚至有期徒刑。准备迎接法院的传票吧。不，我不能坐牢，我还有房贷，我还有老婆孩子。事实已经非常清楚了，周老先生的财产分配完全合法，周安女士是被人恶意造谣的受害者。街道办会出具官方证明，帮周安女士和王强先生恢复工作。今天的调解会到此结束。呸！活该！滚出我们社区！爸，谢谢您，谢谢您这么多人的面还我清白。傻孩子，是爸连累了你们。爸，以后别再硬扛了，有我们呢。不用扛了，咱们有180万，还跑什么长途，还洗什么尿盆？爸给你们盘个大店面，咱们自己当老板。店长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看看你的好事吧，咱们店的电话都被打爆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自己看外面。大家看，这就是那个为了180万逼亲爹坐牢的周伟的店，大家千万别找他们买房。总监，周伟，你干的好事儿！你网上的破事儿已经传遍了整个行业。现在全网都在抵制我们公司，总部刚才召开了紧急会议，总裁亲自发话，你被开除了，立刻卷铺盖走人。总监，您听我解释。解释个屁！公司法务部马上就会给你发律师函，要求你赔偿公司名誉损失费20万，你等着收法院传票吧。周伟，你这个窝囊废，你不是说那180万肯定是咱们的吗？现在好了，钱全被那个野种拿走了，你还成了全网唾骂的过街老鼠，你连工作都丢了。我嫁给你是来享福的，不是来跟你一起还债的。你现在没了工作，每个月8000的房贷怎么还？5000的车贷怎么还？曼曼，你别生气，小心肚子里的孩子。别碰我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我要跟你离婚。房子、车子，你爱怎么处理怎么处理。我明天就去把孩子打掉，回我娘家。
那个新来的，快点搬！磨磨蹭蹭的，中午没吃饭吗？老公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你还有脸问干什么？你看看你干的好事儿，网上的视频我都看到了。你为了抢你亲爹的180万拆迁款，连拘留所都不管，还上网造谣生事，我们家的脸全被你丢尽了。老公，你听我解释，那都是我哥出的主意。滚！你把我给害死了。网友把我们公司的名字和地址全人肉出来了。今天下午，我们公司的合作方因为这件丑闻，连续取消了3个大订单，直接损失上百万。公司快被你搞破产了。老公，我错了，我马上发视频道歉。晚了，签了他，马上滚出我家！你这种连亲爹亲妈都能算计的毒妇，留在家里也是个祸害。老公，我不能离婚啊！我离开你，我怎么活啊？少在这装可怜！你平时花着我们家的钱买几万块的包，去高档美容院，现在你惹了这么大的祸，还想赖在我们家？做梦！张妈，把他的东西全扔出去！快点洗！我是什么呢？洗洁精放那么多干什么？不要钱啊！洗不干净，今天扣你1半工钱。干不了就给我滚蛋！别在这碍眼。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小安、强子，钱存在银行里，那是死钱。爸把这笔钱给你们，不是让你们守着钱过穷日子的，是让你们翻身的。这几天，爸已经在市中心看好了一间临街的大商铺，上下2层，位置特别好。咱们用这笔钱把商铺盘下来。爸，盘商铺干什么？咱们也不会做生意啊。谁说不会？你在医院当了3年护工，护理病人的手艺谁也比不上你。强子跑了这么多年货运路线和物流，他比谁都熟。咱们就开一家正规的家政护理公司。爸，开公司这能行吗？我就是个开大车的粗人。粗人怎么了？你踏实肯干，重情重义，这就是做生意最大的本钱。小安当老板，负责培训护工和接单，你负责后勤车队，接送护工和运送医疗器械。咱们一家人齐心协力，肯定能干好。爸，您真是把下半辈子都压在我们身上了。我发誓，我一定把公司开好，绝不让您和妈失望。周大爷，恭喜开业呀！小安这孩子实在，以后社区里的养老护理，我们全推荐到你们公司来。老头子，咱们这辈子总算是熬出头了。干什么吃的？连带水泥都扛不住！今天工钱扣1半。爸，等我毕业了，一定让你享清福。爸，我混蛋啊！你没长眼睛啊！这碗10块钱一个，这个月的工钱扣1半，干不了就给我滚蛋！
丽丽，哥，我饿了。今天过元宵节，我想吃碗汤圆，可是我没钱了。走，哥带你去买。丽丽，咱们去看看爸妈吧。哥，爸妈不会见我们的，我们把他们伤得太深了。我不求钱，我就是想去磕个头认个错，哪怕他们不见我，我也得去。爸妈，强子，快来吃汤圆了！爸，门外好像有人。爸妈，儿子不孝。你们来干什么？180万已经公证了，1分钱都没有。你们要是来要钱的，趁早滚蛋！爸，我们不求钱，我们1分钱都不要。我今天在工地扛水泥，脚底打滑摔在泥水里，50斤的水泥袋压在我背上，我爬不起来。包工头指着我的鼻子骂我，我趴在泥水里，突然就想起了您。15年前，您为了给我凑大学学费，在大雪天的火车站货场扛着100斤的大包，您也摔倒过，可是您爬起来继续扛。我拿着您用血汗挣来的钱读了大学，我当了店长，我却嫌弃您身上有垃圾味儿。我用200块钱把您赶出大门，我连畜生都不如啊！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要钱了，我什么都不要了，我就是想来跟您说声对不起。现在知道错了，晚了。你们当初把我们往死里逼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我们是生养你们的爹妈？你们现在落魄了，跑来装可怜。如果你们今天还是那高在上的店长，还是那个穿金戴银的阔太太，你们会来跪在这雪地里吗？你们根本不是来认错的，你们是走投无路了。爸，您骂得对，我们活该。这是我们凑了8块钱买的速冻汤圆，今天是元宵节，我们把汤圆给您和妈送来，我们就走。我明天就回工地干活，我欠了一屁股，我自己搬砖还，我自绝不连累你们。爸妈，你们保重身体，我们走了。老头子，外面零下10几度，他们穿的那么少，会冻死人的。冻死也是活该。走，咱们别脏了爸妈的门。爸，大过节的，他俩知错了，给个机会吧，外头冷。强子，他们害你那么惨，你还替他们说话？他们受了教训会改的。是啊，爸，他俩以前糊涂，现在落难了，赶他们走，我们不也一样吗？站住！小安，去厨房添2副碗筷。哎，我这就去。大哥、二姐，别在风口吹着了，进屋吧。强子，以前大哥看不起你，大哥混蛋，你是个真爷们儿，你比我强100倍。小安，二姐对不起你。二姐以前骂你，二姐不是人。二姐，过去的事不提了，赶紧进屋洗洗手，吃汤圆了。人这一辈子，钱没了可以重新挣，良心一旦丢掉，就再也找不回来了。你们今天既然愿意靠双手赎罪，说明心底还存着良知。过去的旧事，只要你们往后踏实本分过日子，我便不再提起。坐下吃饭吧。爸，我们记住了。记住了，记住了。来。爸，您喝茶。今天的客户都登记好了？都登记好了。上午有3组咨询养老护理的，我已经把价目表和护理方案都准备齐了。好好干。王强，水放这儿了啊，还有2箱保洁用品在后头，我再去搬。看啥呢？看他搬东西，以前他哪干过这种粗活？干点粗活好，人的筋骨不活动会僵，心也一样。老头子，你原谅他们了？我没给他们1分钱的股份，也没把那180万分给他们1毛，但我给了他们一个机会，一个用自己的劳动换一口饭吃的机会。这比给钱更重要。爸，这个月的报表出来了，公司已经开了2家分店，王强的新货车车队也跑起来了。下个月我们准备再招一批护工，把居家养老这块做起来。你是老板，你做主，
爸就负责喝茶晒太阳。您不是负责喝茶晒太阳，您是咱们公司的定海神针。爸，物流平台的赔偿款到账了，他们说恶意投诉的事查清楚了，把封定期间的运费全补回来了，还额外赔了一笔名誉损失费。多少钱？3万多块。我和小安商量了，这笔钱我们不拿，想以公司的名义捐给社区养老服务中心。好小子，越来越有担当了。捐，爸支持你们。钱能试出人心的黑白，但给不给机会，是人说了算。他们或许永远变不回从前那对纯粹的孝子，但他们总算学会了，在这人世间，该怎么踏踏实实的当一个人。爸，这是这个月开网约车的收入，扣掉油钱和生活费，还剩1200，我想还给您和妈。当初那200块钱，我一笔一笔还。坐。还恨我吗？恨您？我有什么资格恨您？孝敬不只是舍得给爸妈花钱，也不只是爸妈落难了才想起来救。孝敬是你和小安妈妈把你们养大，我们老了，你们能常回家看看，天冷了能发个消息问问我们加没加衣服，过节了能回来吃顿饭，不用带什么贵重的礼，空着手来也行，人到了，心到了就够了。小安她做到了。对，小安做到了。去年11月，她在群里发的消息：爸妈，今天降温了，记得加衣服。你们谁回复了？一个都没有。那条消息在我手机里存了1年，我每次翻出来看，心里都凉半截。爸，对不起。这钱你留着，先把债还清，还清了债，心里就没有负担了，没有负担了，才能堂堂正正做人。天色不早了，进屋吧。